华人神经外科医学泰斗、台湾最资深的卫生署长施纯仁，在国际人权日前夕出面反对活摘罪行。他表示，中共强摘法轮功学员与良心犯器官是全人类的灾难，不尊重生命的政权必定难以生存。当得知台湾医界已经有超过2000位医师联署反活摘，施纯仁表示欣慰，希望更多人加入行动。他相信这会造成很大的影响。一行一行仔细过目医界联署书，神经外科医学泰斗、前卫生署长施纯仁表态反对中共活摘法轮功学员及良心犯的器官。违反这个人的意志要拆去人家的器官，这种事情，这种恶行哈，它不已经不是医疗行为了，这个是已经是一个杀人的行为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想是这种事情，让他这样子横行的话呢？那就对人类讲起来是很大的 disaster 灾难。当过蒋经国、李登辉两位总统的卫生署长施纯仁，制定医疗法等重大政策，健全台湾医疗体系，特别是建立专业脑死判断标准，通过人体器官移植条例。然而1987年，台大医院在未报备的情况下进行全台第一例移植，引来施纯仁震怒，坚持依法重惩，开出卫署有史以来首张罚单。是没有这个很好的一个这个就医学上面的鉴定，万一发生问题的时候，那他被告说是他杀了这个人，对不对？那么同时移植到别人的身上去，那个病人呢，万一没有成功的死亡了，那就等于医生杀死了两个人。施纯仁强调，20多年前的铁腕不只是保障病人，也是保护医生与医疗制度。被尊为医界恩师，前卫生署长詹启贤、现任署长邱文达、世界神经外科学会会长杜永光等名医都在施纯仁门下，在大陆神经外科学界也举足轻重的他，希望更多门生站出来反中共活摘器官罪行。生命的这个尊重的那个力量都没有的政府的话呢，我想将来呢，这个政府绝对不能够生存下去。那个时候一定会发生很大的一种这个 reaction。 中国将来会活呢还是会灭呢，这是一个关键的时刻。法轮功的这个事情哈，我完全赞成这个哈 document 哈，听听这个善良的一个人的一种这个谏言，那么这个是对中国讲起来是 essential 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走过台湾医界、政界艰难挑战，施纯仁强调，中共活摘罪恶影响甚巨，他会持续关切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郭英开、陈真，台湾台北报道。